第三是一个人在家念佛绕佛，穿普通衣服或须穿海青念佛念经念佛时遇到咳嗽和打喷嚏怎么办？仿香点圣天香或放檀香炉熄灭，算不算分心？又怎么办？你在做功课的时候，一心专注在功课这些事情的时候都不需要去留香点完了，不需要再续，你就不分心那个大众在一块共修专门有香灯师管这个事情所以大众他不分心我们个人的时候，一支香点完之后可以不再续。我们全部功课做完之后，你再点一支也可以，你不点也可以这个檀香炉熄灭的时候，都不要去理它